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 我是 Dan. 今天我们先来看一下 여자애들의전소연的抄袭争议。 2月27号， 陈淑媛在以评审出演的节目《旁观无策略》为参赛者们制作了 Final 经典歌曲《Sun》。而在这首歌首次公开的时候， Credit上的作曲家只有标注索言 Pop Time。但是在歌曲公开后，就有很多网友们质疑 Sun的部分 Pop Time 很像男团 ATEEZ在2019年发行的歌曲《Wave》的副歌部分，而在论坛引起了争议。然后在引起争议没过多久， Credit的作曲部分 加上了 ATEEZ的作曲团队Eternally的名字。一开始网友们以为是制作组漏掉了 Eternally的名字， 或者是两边已经协商好了，但是 ATEEZ的所属公司发表立场文表示， 在27号播放的《旁观无策略》经典歌曲《Sun》 舞台结束后，公司收到了很多邮件举报该歌曲与2019年发表的 ATEEZ《Wave》歌曲的副歌部分旋律很相似。 因此我们在确认相关内容的时候发现到， Sun的Credit资讯里 标注着本公司所属的制作团队 Eternally的名字。 我们明确地告知， 这是与公司以及 Eternally完全没有事先讨论过的事情。 为了能尊重创作者， 希望能尽快纠正错误的讯息。 也就是说， ATEEZ所属公司表示， 自家作曲家的名字没有得到允许就被加在 Credit上了。然后索元也上传了道歉文。大家好，我是索元，身为创作者，想要为引发的争议道歉。我很晚才认知到旁观无策略经典歌曲Sun的部分旋律有相似性的情况。在节目结束后，对于网友们提出的质疑，就算只有一部分的相似性，也应该要道歉。因此我向引起争议的歌曲的作曲家告知了相关情况，并向他们道歉了。对于引起争议的部分，真心的向作曲家、艺人还有粉丝们道歉，以后会更加谨慎的。对不起。在索元的道歉文后， QBU了也上传了立场文。在此正式声明，对于由在的所源参与的NBC《旁观无策略》的经典歌曲《Sun》的相关争议，在节目播放之后，我们确认到部分旋律存在相似性，因此艺人亲自向该作曲家告知了情况，并表示歉意。在此过程中，因为承认了与该曲的相似性，所以我们认为修改 Credit 是理所当然的事情。所源由与作曲家协商后，透过制作公司要求进行 Credit 的更正。之后在歌曲发行前一个小时，作曲家的所属公司表示反对的立场，并要求制作公司修改，但是还来不及处理，歌曲就发行了。在未与作曲家的所属公司达成具体协议的情况下， 便提前修改 Credit 的部分，再次向大家表示歉意，以后我不会再发生类似的事情了。目前韩网的反应是非常负面，一方说没有事先协商，另一方说有告知但是反对了，究竟是谁在撒谎呢？最烂的道歉文，应该要提到道歉的对象是谁，是跟哪一首歌引起争议的，不应该只是上传到只有粉丝们看到的广告，应该要发到网友们容易看到的地方吧。抄袭就抄袭，什么叫相似性？只是说相似性学历也太一样了吧。然后如果不承认是抄袭的话，为什么要在 Credit 加上名字呢？姚佳爱的与ATEEZ的微博一起有过打歌活动，怎么能这么没有版权意识呢？这已经超越了抄袭，根本就是cover。怎么连道歉文也是这样呢？说实话，真不知道这是不是道歉文，抄袭也是个问题。但是最起码要协商好之后再加上名字吧。你们随便加上之后，争议变大了才道歉，一点诚意都没有。不过也有少数网友们表示，我知道索源做错了，但是为什么要贬低一直以来累积的创作呢？不知道的人看了还以为目前为止创作的歌曲都是抄袭了呢。希望索源能反省，以后能给我们看到更好的样子。对于陈淑媛的抄袭争议，大家觉得怎么样呢？ 下个消息是，男团NEWST宣布解散了。昨天，PLAYDISC娱乐对外表示， NEWST的专属合约将在3月14号结束。公司与成员们长时间沟通下决定， Aaron Chierlin 离开公司展开新的活动，包括与明年会续约。NEWST是 PLAYDISC的第一个男团，对公司也是有着重要意义的组合。在3月发表最后一张专辑后，将会结束 NEWST与公司的正式活动。公司真心的应援成员们的未来。 希望成员们到哪里都能成功，真的真的很爱你们了 NEWST。谢谢你们送我很多幸福的回忆，要健康，要幸福，希望以后能再次相见。我第一个也是最后一个 idol NEWST，很抱歉很晚才认识你们，我很幸福了，谢谢你们，爱你们。